它是猫科动物中的跳高冠军，一次全力的起跳就能轻松达到1层楼的高度，并且它那灵活的身躯使它在空中就可以扭转身体的方位，并稳稳地落在地上。虽然它的体长只有1米，但它的后腿就占据了身体的一半。狞猫，它是生存在非洲纳米比亚的一种特殊猫科动物。虽然它的体重只有10几公斤，但它却是非洲地区有名的鸟类杀手。它的名字叫做米斯蒂，它也被称为非洲猫科动物中的长公主。刚满2岁的米斯蒂现在正属于风华正茂的年纪，它的体型可能只比家猫大一点，但它的凶猛程度却并非是家猫可以比拟的。米斯蒂每天要完成20到25次的捕猎，才能勉强填饱肚子。一只小小的草原田鼠就是开启一天的开胃小菜。然而，米斯蒂对于地上生存的啮齿动物其实并没有多大的兴趣。像他这样敏捷的猎手，捕捉地面的猎物其实并不难，但往往最美味的食物都存在于不可触及的高空中。这是知巢鸟的巢穴，它们通常都会以群体的形式筑建一个庞大的鸟巢。并且每只鸟巢的进出口都是以向下的方式所建立，因此许多猎食者都会对其望而却步。鸟巢距离地面的位置有着接近4米的高度，显然对于不到1米的狞猫来说，这是一项艰巨的挑战。而如果是人类要跳这样的高度，换算体型的话，相当于要跳上4层楼。由此可见，这次的米斯蒂要挑战的更是他身体的极限。但经过仔细的观察后，他发现或许还有另外一种方法可行，那就是爬上这棵树。狞猫的爪子拥有着可伸缩的功能，加上强有力的腿部肌肉，能让它轻松爬上这棵大树。但他很快就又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这些鸟巢的进出口都是由上朝下的结构，简直就是一座坚固的城堡。而且鸟巢的厚度达到了惊人的5厘米，上面铺设的枝条坚硬有锋利。看来米斯蒂想要从这里捕捉到知巢鸟，显然是不可能了。现在他只能选择从树下发起进攻。虽然鸟巢距离地面有着接近4米的高度，但它们从巢穴飞出时，必须向着下方降低1米左右，才能抬高身体飞向其他地方。这就给米斯蒂创造了很好的机会。瞄准目标的米斯蒂开始进行首次的尝试。虽然这次的起跳以失败告终，但他已经成功达到了可以捕猎的范围。看来，想要在空中捕捉到这群灵活的小鸟，米斯蒂必须发挥全部的实力。他开始将身上的力道汇集到他粗壮的后腿上，长达3秒的蓄力使他的跳跃达到了绝对的巅峰状态。仅仅差一点点，他的利爪与其中一只知巢鸟擦肩而过。然而，米斯蒂很清楚，他必须利用身体的优势，才能做到一击必杀。狞猫拥有着非常灵活的脊柱，且和它的前后腿相连，这使它的身体可以向着反方向旋转。因此，它可以轻松做到在空中调整所要进攻的方向。并且，狞猫的利爪就像匕首一样锋利，这就使得它成为了名副其实的鸟类杀手。
不过，不停地向着高空跳跃，也同样伴随着极高的风险，因为它在落地时所产生的重量是它身体的3倍，这就有可能会对它的身体造成严重的创伤。为了应对这一点，米斯蒂会在落地时将身体扭转至腿部朝下的方式进行缓冲。被伸直的大长腿不但延长了落地的时间，也将大部分的冲击力成功化解。出色的肌肉和肌腱将这些力道分散至身体的各处，因此有了这些奇特的身体构造，抓捕知巢鸟对于米斯蒂而言就变得非常简单了。